今天吃点什么好呢？好饿呀！哦，哇塞，小公主们，是你们给我送的糖果吗？我好开心呐！我要把它拿下来。啊？怎么棉花糖是吃过的呀？什么情况呀，小公主们，是你们吃的吗？姐姐好伤心呐，我不吃了，我要把那个拿下来喽。哎，这是个大汉堡。怎么就2个呀？我记得不是很大的一个吗？什么情况呀？不过还是蛮好吃的呢。